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李子源品牌代言人程毅。炎炎夏日，怎能少了冰爽甜蜜的李子源？和我一同开启清甜体验，你最喜欢什么口味的李子源？都在这里，更多甜蜜新玩法等待探索。青春甜不甜？喝瓶李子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悲剧熊的品牌代言人程毅。悲剧熊 Betty Bear 水杯多种款式，适用不同场合，保温保冷，还有更多 IP 联名款，好看又实用。这个618来悲剧熊，给你更多的惊喜。大家记得每天多喝水哦。